你把自己的命运完全摆过在别人手上的时候，那人家该踢什么时候踢你一脚，吸你的血，吃你的肉，关键时候把你的骨头把它丢掉了，那你能怎么办？老师，我们看到，其实，在6月份的时候，美国捐赠的250万剂的莫德纳疫苗给台湾。然后呢，当时总统以6个字来形容台美的关系，认为当时的台美关系是坚若磐石。他说是真朋友、真发展、真进展。好，但是到了7月份的时候，民进党前国安会秘书长邱毅人，他在接受了陈水扁访问的时候，他就很真诚的，也很真心的就讲出了，其实美国并不支持台湾独立。所以呢，美国根本是不支持台湾独立，在当时连邱毅人都是这么说。结果在2天之后，白宫国家安全会印太事务协调总监坎伯他也说了，他说，他是支持台湾跟美国跟台湾的非官方的关系，所以呢也是不支持台湾独立的。所以看到美国对台湾的一个态度。台湾对于美国来讲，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角色？是一只活棋吗？还是说台湾已经变成了美国的一个人质？还是说它的玩物呢？这整个疫苗的事件在美中台的发展上，是不是已经做了有一些微妙的一些变化？老师，我们在讲这个部分之前，我们是不是也要谈一谈，就是美中台目前3方的一个基本的一个结构？好，其实今天这个节目我觉得非常有意义的，就是说一般现在社会谈大概都是疫苗的一些内部的一些问题哈。那另外看就是美国现在对台湾的政策好像是非常支持台湾，对，正如你刚刚讲，美国的白宫发言人又说他们不支持台独，又明白讲说他们支持的是一种非官方的关系。那又看到包括邱毅人跟陈水扁的对话里面，又认为说好像不可能就是不可能。对，那今天这2件事情，一个疫苗的事情，一个美中台三角关系，我觉得我们可不可以把它一起来谈，也就是谈这个疫苗的政治学背后到底对美中台三角关系的冲击到底在哪里，而它本身的结构又在哪里？我看这个淑芬今天准备了一个表，我觉得非常好哈。各位看这个美中台三角关系的话，各位看到美国跟中国大陆呢，它的关系是基本上叫做3个公报，3个公报就是上海公报、建交公报跟817公报。这3个公报里面呢，有一个最重要的就是一个中国政策。一个中国政策，就换句话说，在现阶段的政治上，他认为说中华人民共和国政府是代表中国的合法政府啊，这是他的一个政治立场。所以说，美国跟中国大陆呢，从1979年开始就维持了一个正式的邦交关系。各位请清楚，这是一个邦交关系。那美国跟台湾呢，它是建构在一个台湾关系法，还有所谓的6项保证。那后来又通过了台湾保证法。那这几个法律呢，基本上它是什么？是美国内部的一个法律，记到美国内部的法律。3个公报是美国跟中国大陆所签的，它相当于一个国际条约。那这个台湾关系法是美国内部的。那当然你现在就了解说，这2个东西的位阶到底差在哪边？位阶严格来讲，条约当然超过它自己内部的法律，因为内部的法律它随时改就可以改。可是条约如果你要撕毁的话，会牵涉到很大的问题。那这个台湾关系法里面呢，就确定台湾固然我们是不属于 PRC， 就中华人民共和国的一个政治实体，但是呢，他愿意跟台湾维持一个非官方的关系。可是有一点，他绝对不可能承认你是一个主权独立的国家。是，所以这从1979年就已经非常清楚，不是今天美国的白宫的发言人讲反对台独而已，他从1979年到今天这一刻为止，他从来没有改变过哈。那现在问题这就出现一个问题，他不承认台湾是一个国家，但是他又认为台湾是一个政治实体，特别是不属于中华人民共和国的。就好比说，这有一个天平的2端，到底这个比率有多高？就说最多，美国对你最好，就是我承认你是很像一个国家的政治实体，就是一个类国家，类国家。但这个类国家还是不是一个国家？但是类国家可以造成99%的类国家，那表示关系非常好。但是即使如此，还有一个天花板，你不可能成为你是一个跟我有邦交国的国家，这是美国立场。所以美国的东西是说，当他跟中国大陆他需要台湾的时候，他就往这个砝码往这边推得往99%在走。可是他如果今天有点不太需要台湾的时候，他就把99%往这个50%尽量往下滑。就是他这个对台湾的政治关系呢，它像一个砝码可以移动的，所以它也像是一个天平，一个砝码。对，他要跟你多前进一点是他决定的，他要退后一点也是他决定的，当然是因为完全是掌控在美国自己的手上。因为它是他的国内法嘛。
所以它是它的国内法，不它国内法是国际，也不是它跟我们之间的一个重要的法。他自己说什么就是什么。所以你就了解说，美国它基本上它现在因为美中在属于对抗嘛，它非常需要台湾，所以台湾那蔡英文也愿意去配合它，所以美国会充分的运用台湾这张牌，但是这张牌有一个天花板。这个天花板是绝对不能够跨越的。这个天花板是什么？就是美国承认台湾是一个独立的国家，或者美国承认中华民国是一个独立的国家，美国都不会做。所以不管你是台独还是独台，对美国来讲，你叫台湾，叫中华民国，叫中华民国台湾，随便你叫什么国家的名字，可是对美国来讲，对不起，我只能够发展跟你类国家的关系。那基本上并不是所谓一种正式的邦交的关系，这是美国的基本的原则。所以就是回到像是邱毅人他所说的，美国根本就是不支持台湾独立，因为就是在这个架构之下，对架构再怎么样都不可能是让都不可能。那所以说，你今天民进党他的策略基本上就是说，民进党就说他不断的给台湾老百姓讲说我要追求台独，可是事实上你看，包括邱毅人，包括陈水扁，你还记不记得陈水扁讲过那句最有名的话？不可能就是不可能，李登辉都做不到，我也做不到。所以你看，其实，在陈水扁这里已经讲清楚，可是民进党这些人为什么还一直要把台独当他的最终的目标呢？严格来讲，我们常讲一个东西啊，你骗久了以后啊，你已经回不了头了。就像那个蚕啊，吐那个丝啊，吐到最后把自己已经困住了。民进党现在就是这个状况，他不可能再宣布所谓的放弃台独，因为如果一放弃台独以后呢，他内部可能就要分裂了，基本教育派可能就不理他了。第二个，他放弃台独，这表示说他几十年来所有的立论的正当性都没有了。可是他又不能够放弃，那他又怎么办？所以他其实现在来说是把台独这个概念当成什么？第一个来骗选票，第二个来赚取政治的利益。所以你如果真正了解国际关系来讲，民进党其实现在所有的东西，他已经知道他现在算是这条路已经走不通的路，但他还必须告诉老百姓我要走。因为他又不能够退，所以其实他现在我们常常讲说，你慢慢去观察，民进党到了最后为什么这么多的欺骗在里面，这么多的谎言在里面？因为他必须要不断的圆谎，然后制造很多的假象在里面。那你看今天美国白宫算是再打一个脸，对不对？对，不可能就是不可能嘛。包括陈水扁再打个脸，不可能。可是他还是不放弃，因为为什么？因为当你上了一条船以后，你剩下就说尽量捞，尽量捞，尽量捞。所以你发现说，民进党他的最后他的政策一定会荒腔走板。那这次疫情的事情看得就非常的清楚。没错，你必须把这个疫情的事情、疫苗的事情放在这个架构上去看，就是他其实一直还想玩这个政治，他玩这个政治，他也知道他最终是玩不下的，但是他在玩这个过程中，他能不能够赚得很多的利益，这是他的思考的最重要的目标。这才是重点，这非常重点，这重点，因为政治上我已经看美国白宫讲话了嘛，不可能。那当然，美国也需要台湾啊。对，所以美国需要台湾的情况下，有些东西他会配合你玩。比如他偶尔捐个几百万剂给你啊，但是你要捐多，对不起也没有了。他暂时拖个难关。那美国呢需要卖武器给你啊，那你也照买。可是呢，你要叫美国做什么事情？美国对不起，他的军舰可以绕过台湾海峡走一趟可以，他卖点武器可以，但是你美国为他打仗，对不起，不可能。为什么？因为假如你相信3个公报，这是一个中国政策的话，万一将来有一天发生了战争，万一有一天发生战争，中国大陆他现在在联合国的常任理事会会员国，他说按照联合国的规定，主权领土完整，那我管我自己台湾的事情，你有什么好管？那当然这种事情，美国可以说你不可以啊，对不对？因为台湾我们认为它是一个独立的政治实体啊。好，可是那你联合国没有承认啊，对，所以在这个情况下，造成什么？就是战争嘛。那战争美国要出兵的时候，请问一下，你光凭你台湾关系法也没有说一定要出兵的。没有一个法律说，当台湾两岸发生战争的时候，美国的法律说美国要帮助台湾的。因为老师刚刚讲说，台湾关系法是个内法，但是呢，美国它要遵守的是3个公报，这是它跟中国大陆之间的一个最我说都要遵守，他自己的法律当然也要遵守。对，可是这个公报它的位阶不同，法律位阶不同，国际的位阶一定超过国内法嘛。而且国际的位阶你要改的时候，双方面都同意嘛，要不然你可以毁约。那但是国内法的话，其实讲难听点，一个议会一通过，整个就把它废掉了。整个就改了嘛，好，所以你要了解，当我们的了解说，其实台湾现在来讲有一个天花板，这个天花板就是说，我们的确在国际上，我们不被承认是一个主权独立的国家，但这个问题我们要解决啊。
那我们要解决的话，其实就要两岸今天来谈这个问题啊。可是你看你这个图表来讲，今天台湾跟中国大陆，我们这个三角关系，我们维持的是一个9·2共识，9·2共识。可是9·2共识这个东西呢，其实只是可以促进大家事务性的交流。9·2共识它并不是能够解决两岸的政治敌对的。所以换句话说，现在台湾跟大陆的关系是很复杂。一方面呢，我们有这种文化事务性的交流，但是另外一方面，在政治军事上是对视的。好，可是即使这样子，在国民党政府执政的时候，还有一些事务交流啊。好，那可是对民进党来讲，他不接受9·2共识。那不接受9·2共识，请问一下，这条线是不是就断掉了？原来的美中台三角关系就变成台湾只有跟美国单边关系了，跟大陆关系就断掉了嘛？你看，包括现在海基海协都没有对话了嘛，已经从2016年到现在为止完全没有对话。好，那假如只剩下台湾跟美国这条线的时候，请问一下，那你台湾是不是就完完全全的听命于美国了？因为你没有办法再操弄了嘛。如果说以这个三角关系来看，本来我们讲美中台的关系，如果现在没有了台湾跟中国大陆的这一条9·2共识，变成只剩下的台美关系以及美中关系，对，也就是下面这一条就不见了，它的三角的这个形状就变成的只有单边的两条线。好，所以老师会造成什么样的影响？那你看看，如果这只剩下美国跟台湾，美国跟中国，换句话说，谁主导权？美国就主导了嘛。对，因为只有美国跟中国大陆的关系，只有美国跟台湾关系，那美国在中间是不是就可以比较玩这个游戏？所以他基本上呢，需要大陆的时候，他就在台湾这边拿一点筹码；需要台湾的时候，就大陆那边拿一点筹码。所以他就可以玩两手策略啦。他当然玩两手策略啊，所以他也基本上，他也希望用台湾呢，在整个美国要围堵中国大陆的时候，台湾可以绑在他的马前卒上最重要一个战车。对，但是他也要希望跟中国大陆，比如说经贸关系还在持续的时候，他也不可能为了台湾跟大陆整个闹僵了。那换句话说，两岸之间将来可不可能发生战争呢？那也是取决于是美国啊。好，美国如果是心黑一点的话，他也可以制造一下两岸之间发生冲突啊。比如说，美国基本上今天在面对中国大陆，他要遏制中国大陆的时候，什么招式，比如说贸易战、科技战，他用的都效果有限的时候，他会不会将来有一天，我说会不会，不敢说他会，让两岸真的发生一个冲突，让中国大陆陷在台湾里面，就算你把台湾拿下来，台湾变成阿富汗，你大陆陷入泥沼，整个全世界会背给中国大陆，那你的经济发展就会晚个5年10年。对于美国来讲，我牺牲一个台湾，让中国大陆晚个10年发展，我取得10年的战略记忆期，这有什么不好？那台湾是不是就失掉了？有可能啊，在特朗普时代是有可能的。有可能。那美国现在想就说，那我维持两岸的高度的竞赛，这个情况下，我可以卖台湾更多的武器，让你台湾对我所有的马首是从。那在这种情况下的话，那我美国可以利用台湾去卖我的武器，卖我的莱猪，什么情况下把你台湾玩于股掌之上？那我美国就觉得够了，那也可以。所以换句话说，要不要挑起一场现在两岸的战争，其实关键在美国啊。老师，如果说用一句话来形容台湾现在对于美国而言是一个什么样的角色，老师会怎么样形容？我觉得它就是我们从政治上比较学术上来讲，就是一种护从关系。服从的关系。护从关系就是说我跟随你，但我们不要讲的那种，讲好听点就小老弟嘛。再讲更难听就不要再讲了。就简单来讲，你已经跟美国之间，你已经没有什么发言权了。其实台湾对美国为什么？因为你两岸关系已经搞僵了嘛。你已经搞僵了以后，跟大陆是个敌对关系，你就必须把你的所有的安全全部都压在美国的身上。对，那不然怎么办？你军事要靠它，所以美国叫你吃莱猪，你就要吃嘛。美国卖一些武器给你，他要卖什么你就买嘛。你能说我要买这个不要买这个？对不起，你没有发言权，因为你现在100%靠我，因为除了我美国以外，你没有东西了。所以台湾其实现在一种高度的依赖美国，讲好听点就是护从美国。再讲一句不好听就是小老弟，再讲更难听就不讲了。就整个来讲，其实你是说你是主权，你没有主权啊，你比国民党时候还糟糕啊，你根本就没有一点回旋的空间了，你知道吧？就这个你被别人吃死了，因为为什么？因为其他关系都断掉了。那你说全世界都听美国的，日本也听美国的，欧洲也不敢违背美国啊，所以台湾必须就抓到美国大腿。那你把自己的命运完全摆过在别人手上的时候，那人家该踢什么时候踢你一脚，吸你的血，吃你的肉，关键的时候把你的骨头把它丢掉了，那你能怎么办？所以蔡英文把台湾带进一种困境，一种险境，就这一群人，他们也知道，他们对美国跟爸爸一样，当美国当爸爸一样，所以美国人只要对他好，哇，高兴啊！
欢喜。为什么？他不止高兴欢喜，他可以做大内宣，就是不断的告诉台湾老百姓说，美国会支持我们的，美国会帮助我们的。可是我们要知道，你必须付出代价啊！你这个代价，这什么时候人家叫你交，你就必须要付。所以这是一个非常悲惨的。